2025年6月，加拿大新任总理马克卡尼呢与中国的总理李强通话双方都表现出了积极的改善关系、加强对话，尤其是推动商贸合作的意愿。可以说呢，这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信号。在2018年孟晚舟事件，中加关系跌入冰点之后呢，这是加拿大与中国最有希望重建信任的一次契机。那么加拿大和中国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未来两国之间又将走向何方呢？今天大伟就来给您带来详细的分析。首先，对于中加两国总理的通话究竟是哪一方主动邀约，我们不得而知。但是呢，中国新一任驻加拿大的大使呢，近期频频出现在加拿大的主流媒体当中，向加拿大抛出橄榄枝。而加拿大的新任总理马克卡尼呢，对中国也并不陌生。他在担任加拿大央行行长、英国央行行长以及联合国气候大使的时候呢，都曾经3次到访中国，并且呢，他曾经领导的布鲁克菲尔德资产管理公司呢，也与中国有着很多的合作。此次通话呢，也有着很强的象征意义。加拿大和中国的关系呢，正在朝好的方向推进，而这个推进与当前的国际环境息息相关。在美国贸易战席卷全球的情况下呢，无可否认是中加两国的日子都不好过，甚至可以说这是受特朗普关税影响最大的两个国家中国和加拿大与墨西哥呢，一直都是美国进口来源国排名前3的国家。中国在2017年的时候呢，对美出口占到出口总额的19%，达到顶峰。那么后来随着川普关税的影响呢，逐渐回落。到2024年，这个比例已经是降到了12%，但是呢，这只是有统计的数字，那么还有非常多的转口贸易、原材料贸易是无法精确计算的。那么谁都无法否认美国市场对于中国出口的重要性。而对比中国加拿大对美国的贸易依赖则是更加的严重。2024年对美出口占到加拿大出口总额的75.9%也就是3/4的出口全都去往美国这一个国家。可以说美国的关税战对加拿大的打击要远远超过中国、欧洲等所有国家，尤其是汽车和钢铝行业很有可能将会给加拿大带来毁灭性的打击。加拿大的汽车工业可以说就是为了美国市场而量身定制的。2024年，加拿大总共生产了129万辆整车其中110万辆，也就是85%都出口到美国。加拿大现有的5大整车厂呢，全部都是外国品牌，分别是美国的斯特兰蒂斯、福特、通用和日本的丰田、本田。我曾经做过一期专门介绍加拿大汽车工业的节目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点击右上角的一个链接观看。而川普的关税和制造业回归计划呢，最重要的目标就是汽车工业。目前实施的25%汽车关税对加拿大的打击也是最致命的。虽然后来呢，在美国3大车企的游说之下，那么对符合美加墨3国贸易协定的部分产品免征关税，但是呢，它的计算起来是非常复杂的，而且呢，以川普善变的一个特点，未来政策呢有着太大的不确定性。所以美国和日本的5大车企呢，无一例外的都开始逐步减少加拿大的产量砍掉投资，甚至考虑搬迁。尤其是未来汽车产业发展的方向电动车领域。本田呢，原计划是投资150亿加元，在加拿大的安省建设一个电动车的制造基地。那么这也是人类历史上最大的一笔汽车产业投资，包括1个整车厂、1个电池制造工厂和2个电池正负极材料厂。但是呢，在川普关税的影响下在2025年5月，本田工厂破土动工之前被紧急的叫停了。那么全部投资暂缓2年，2年之后呢，再做评估是否要继续。本田给出的解释呢，是北美电动车市场增长放缓，但是呢，明眼人谁都知道，关税才是最大的原因。而选择暂停的不光是本田，美国的3大车企呢，都相继暂停了在加拿大的电动车及电池业务的一个计划。Lion Electric 校车和卡车工厂呢，是申请破产保护。而瑞典的 Northvolt 原计划在魁省投资70亿加元的电池工厂呢，也宣告终结。简单来说随着贸易战不确定性的增加呢，使得加拿大的汽车产业，尤其是电动汽车制造业呢，是前景极其的渺茫。
上一届小特鲁多政府后期啊，内阁中有一位表现最抢眼的部长，叫做商鹏飞啊，他曾任创新科学和工业部长。那么当时呢，他最大的功绩就是引入了大量的电动车相关产业的投资。那么他也因此呢，在卡尼政府中跃升为财政部长，成为加拿大政府的2号人物。但现在啊，面对着汽车产业的凋敝，以及有可能的数万人的失业，我相信啊，最痛心疾首的人也是商鹏飞。而加拿大另外一个受打击最重的行业呢，则是钢铝产业。2025年2月10号，川普对进口的钢铝产品呢是加征25%的关税，而在6月4号又将关税进一步提高到50%。钢铝产品50%的关税对加拿大意味着什么？与汽车行业类似哈，加拿大的钢铝出口有85%的比例都流向美国，每年向美国出口的产值呢接近200亿美元，整个产业相关的就业呢就高达12万人，而50%的关税就意味着很有可能这部分对美出口那么直接归零。汽车和钢铝产业啊，只是美国关税打击对加拿大影响的冰山一角。农业、化工业、木材、能源行业无一幸免，全都在经历着前所未有的打击。而这种打击并非在短时间之内就可以直接体现，其长期的不确定性将使所有加拿大对美国的出口行业逐渐凋敝。根据加拿大统计局的数字呢，加拿大对美贸易在4月份由顺差转为逆差，逆差额达到了71亿加元。对美国的出口额呢，与3月相比下降了15.7%。汽车、消费品和原油出口是大幅的回落，那么创历史之最。我们再来看失业情况啊，4月份加拿大的失业率呢，已经是飙升到了7%。要知道啊，在2023年1月份，加拿大刚从疫情中恢复的时候呢，失业率也才只有5%。没有人能够否认啊，如果美国的关税继续的话，加拿大的经济将持续低迷，失业率呢也将会持续飙升，甚至达到一个新的高位。那么在这样困难的情况下，新任的卡尼政府呢，无论是打通国内的省际贸易，还是加大与欧洲的贸易合作，或者是加大国内大型基础设施的投资，似乎呢都是远水解不了近渴，无法抵消美国变天带来的影响。所以啊，最近几个月有一个声音不断的在放大啊，就是拓展与中国的合作。以环球邮报 Globe and Mail 为代表的主流媒体呢，持续出现与中国拓展贸易的声音，其中的作者呢，不乏大量的经济学家、媒体人和企业家。要知道，环球邮报是加拿大除了 CBC 国家广播公司之外呢，最大的独立商业媒体，其政治倾向呢为中间偏右。其实这样的声音呢，在各类媒体，甚至 CBC 这样的左翼媒体中都不罕见，甚至越来越多。似乎啊，在面对川普和美国的打击下，拓展与中国的贸易机会成了拯救加拿大经济最务实的手段，甚至是唯一的选择。因为最简单的道理啊，加拿大也是一个典型的以出口为导向的经济体。2024年啊，出口占据加拿大 GDP 的24.1%啊，这一比例呢，让加拿大成为 G7 国家当中最依赖出口的经济体第2位啊，仅次于德国。而到什么地方去寻找替代美国的出口市场呢？欧洲当然是最政治正确的选择啊。卡尼当选总理后呢，已经是连续2次出访欧洲了。但欧洲除了在表面的政治安全上给加拿大一点点慰藉之外呢，其实在经济上对加拿大的帮助并不大。加拿大的出口呢，重头无论是能源、汽车还是机械、农产品，那么欧洲市场是找不到太大的成长空间。那么石油上，加拿大也根本运不到欧洲，因为加拿大境内没有一条输油管线能够通往东部的大西洋。而以汽车为代表的机械工业产品和农业呢，欧洲都非常的发达，加拿大的产品在欧洲没有什么太大的竞争力。再者呀，欧洲近年来呢，受俄乌战争和移民问题的困扰呢，乱作一团，经济上呢已经是泥菩萨过河啊，自身难保，无法成为拯救加拿大的一个市场。而自由党政府最近半年呢，一直都在极力倡导的打通国内贸易与加大基础设施建设呢，这些无非都是提升自己的这个经济效率、拉动内需、这个加大内循环的所谓锦上添花的经济措施。
以美国和中国的经济体量和市场规模呢，都无法单靠内循环来维持经济的发展，更不用说地广人稀、产业单一的加拿大了。那么加拿大的出口还可以往哪儿使劲儿？是非洲、是东南亚还是南美？这些市场啊，显然都不是答案。在真正理智的分析之后呢，加拿大的目光不得不重新落到中国。其实啊，加拿大与中国之间的国际关系与贸易呢，在早年间就有着很好的基础。1970年，加拿大与中国建交，是西方国家中最早与中国建立外交关系的国家之一，等于是打破了西方国家中对中国的外交封锁，更是打破了加拿大在冷战期间的非友即敌的一个固有思维。而在贸易方面呢，早在1961年，加拿大就尝试向中国销售小麦等农作物，使得加拿大拓展了农产品的一个国际市场，更是一定程度上帮助中国度过了粮食危机。1965年，中加两国签署了一个5年的长期农产品供应协议。那么在1971年到75年，再次签订了10亿加元的小麦和大麦合同。要知道啊，70年代初期的10亿加元，算上通胀的话呢，是相当于现在的80亿加元。可见当时呢，这无论对于加拿大或是中国呢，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笔交易。至今啊，加拿大小麦在中国依然是有着很好的销量。2024年有200万吨加拿大小麦出口到中国，价值呢将近10亿加元。按理说呀，加拿大与中国有着天然的贸易基础。那么两国呢，虽然相隔太平洋，但是呢，加拿大由于靠近北极，受地球曲率的一个作用啊，加拿大与中国的航空与海运路线呢，是整个美洲到中国距离最短的一段航程。而加拿大优势的国际贸易产品，例如能源、农产品、林业、渔业，都是中国需要的产品。而中国的消费品制造领域呢，也是加拿大民生最好的补充。地缘政治上呢，加拿大与中国这两个世界国土面积第2和第3的国家呢，可谓是井水不犯河水啊，没有任何的领土领海纠纷，更没有历史恩怨。但是呢，加拿大和中国还是在政治关系上越走越远。那么这其中很大的因素啊，就是受美国的影响。简单来说啊，就是加拿大在21世纪初呢，是成了美国在政治上打击中国的排头兵。我们拿北美自由贸易协定举例啊，川普在第1个任期呢是撕毁了协议，并重新谈判签署美加墨自由贸易协定。那么协定中呢，第32款第10条被公认为是一个毒丸条款。那么其中呢是严格限定了加拿大、墨西哥与中国等国家是签署一个贸易协定，如有违反呢，美国是有权利退出美加墨自由贸易协定的。这其中啊，虽然没有明确禁止与中国做生意，但却极大地加深了加拿大、墨西哥与中国的贸易风险。另外啊，美加墨自由贸易协定中呢，高门槛的这种北美产地原则，那么再加上出口补贴与反倾销的调查协作，都使得加拿大和墨西哥同中国的贸易关系非常的微妙。但您别看表面上对中国做生意有着非常多的限制啊，但是实际中呢，大家谁都没有放弃中国这块市场。墨西哥和中国之间的贸易总额呢，在2024年已经达到了1400亿美元，中国超过美国，成为墨西哥的第1大进口国和第5大出口国。美国和中国之间的经济呢，更是你中有我，我中有你。2024年贸易总额达到了6883亿美元。那么如果再加上大量无法计算的双方的转口贸易，很有可能双方之间的贸易额要超过1万亿。那加拿大与中国之间的贸易总额是多少呢？2024年是930亿美元，不及墨西哥的2/3，更不到美国的1/7。目前啊，在与中国贸易最多的20个国家中呢，加拿大是仅仅排在第17位。要问加拿大与中国之间发生了什么？数十年中啊，其实两个国家之中的这种贸易摩擦和政治上的口角是不断的。大家记忆最深的呢，当属2018年底孟晚舟在加拿大被扣留事件。那么事件发生之后呢，加中两国政治关系是跌入冰点。而在2024年8月，美国拜登政府对中国电动汽车是加征100%的关税之后呢，加拿大特鲁多政府也宣布跟进，同样对中国的电动车加征100%的关税。美国对中国电动车征税啊，大家都能够理解。
中国电动车行业已经发展成世界领先啊，无论在科技、产品、市场销售等各个领域都是全球第一。那么，美国政府和汽车行业自然对中国的电动车十分的忌惮啊，打算像封锁华为或者封锁中国芯片领域一样呢，通过超高关税来打击中国的电动车行业。但是啊，让人不理解的是，加拿大这样一个没有本土汽车品牌啊，所谓的汽车行业呢，也只是给外国公司的一个生产基地，甚至呢，加拿大市场就没有销售过一辆中国品牌的电动汽车。在这种情况下，加拿大依然对中国电动车是加征了100%的关税。美国与中国直面竞争的关系，再加上美国封堵中国的一个明确的战略，都使得我们能够理解美国的做法。但是加拿大究竟是图个什么？究竟是在保护谁呢？那么除了美国和加拿大，全世界还有哪些国家对中国电动车加征额外关税呢？我们来看欧洲啊。在美国打击中国电动车的大旗拉出来之后呢，欧盟是并没有立刻响应号召，而是启动了为期近10个月的反倾销调查。那么在有了大量的数据基础之后呢，决定对中国的几大电动车企业分别加征不等的关税，从10%几到30%几。而即使是在相对较低的关税下呢，中国企业也开始在欧洲设厂。比如说，比亚迪就已经在西班牙和葡萄牙开设这个2座工厂，而位于土耳其的工厂呢，也在筹建当中。2025年的4月份啊，比亚迪在欧洲的销量达到了7165辆，比去年同期呢增长了170%。目前呢，比亚迪在欧洲的销量已经是超越了特斯拉。而在与加拿大非常相似的澳大利亚市场呢，2025年4月份，中国电动车的销量是达到了8628辆，其中啊，比亚迪销量是3202辆，在所有的电动车品牌当中是排名第一，不但远远超过特斯拉的销量呢，甚至是第2名起亚751辆的4倍还要多。而在新西兰市场呢，也是类似的情况。那么销量最大的5个电动车品牌中呢，中国品牌是占据了第1和第2，而最畅销的车型当中呢，前3名全都是中国车型。额外说一句啊，澳大利亚和新西兰对中国电动车没有征收额外的关税。另外呢，在墨西哥为代表的拉美市场，在东南亚市场，在俄罗斯市场，中国的电动车呢都在迅速的崛起。而在加拿大呢，特斯拉一直是电动车领域的绝对霸主。BC 省的温哥华呀，甚至是全球特斯拉这种拥有量最高的城市，比洛杉矶、旧金山都高。而在加拿大政府的竭力保护之下呢，特斯拉在加拿大的售价也是全球最高的国家之一。一个新款的 Model Y 长续航4驱版本，那么加拿大的售价呢是8.49万加元啊，换算成美元就是6.2万美元。而一模一样的车在澳大利亚则是4.5万美元。那么加拿大 Model Y 的价格比澳大利亚整整高了38%。题外话呀，特斯拉在加拿大是拿到了巨额的政府补助。2025年1月，仅仅在3天之内，特斯拉就申报了8600多辆电动车的销售，从而获得加拿大政府4310万加元的一个联邦补助。那么这起事件呢，明显是涉嫌欺诈。目前呢，联邦政府也在调查中。当然了，目前特斯拉在加拿大的高售价呢，也有部分美加之间关税战的一个影响。但是呢，这不就恰恰能够说明加拿大消费者目前的一个困境了？美国车受关税战的影响大幅涨价，那么中国车呢根本卖不进来。那么日本车在新能源上惨败啊，产品毫无竞争力。加拿大人目前想买电动车啊，要么选昂贵的欧洲豪华品牌，要么就只有韩国车了。而畸形的加拿大电动车市场呢，甚至还有一个越南的电动车品牌热销，叫做 VinFast。那么在温哥华街头啊，经常是可以看到，全部都是越南设计、越南制造。那么我们的问题就来了啊，加拿大对于中国电动车加征的100%关税，到底让这个国家获得了什么，又失去了什么？我能想到的是啊，只是保护了美国、韩国甚至越南的电动车企业，那么使得加拿大消费者花比其他国家更高的价格才能用上电动车。而加拿大又是全世界鼓励电动车最激进的国家之一啊，要在2035年前停止所有燃油车的销售。而受益的呢，只有这些外国车企，
根本没有一家车企要在加拿大本土设厂，没有给加拿大创造过一个工作岗位。在对待中国电动车的问题上，全世界只有一个国家跟风美国进行高额的政府关税制裁，那么就是加拿大。除了电动车之外呢，加拿大还对中国的钢铝产品加征25%的关税，同样是跟风美国。2025年的3月，中国开始对加拿大进行贸易报复，对加拿大的菜籽油、菜籽粕以及豌豆加征100%的关税，对海产品和猪肉加征25%的关税。这就是加拿大和中国的一场荒诞的贸易战啊！加拿大仅仅是为了讨好美国，在自身没有任何益处，甚至是没有做任何调查的情况下，就打响了战争，而换来的呢，则是大量的农产品滞销，数千个工作岗位失业。而更加讽刺的是呢，美国和加拿大口中的政府补贴，却实实在在的存在于这两国自己的企业当中。我之前曾经做过一期详细介绍庞巴迪兴衰的节目啊，其中庞巴迪的每一个发展阶段都有政府注资、贷款和援助，你甚至可以把庞巴迪是理解为加拿大的一个国企都不为过。而美国的波音诉庞巴迪倾销的时候呢，用的就是政府补贴的罪状。但是呢，波音的发展何尝不是靠美国政府的扶持？波音要不是靠美国政府的这种军售补贴，又如何能够有如此的实力占领全世界的市场？而鼎鼎大名的马斯克呢，更是靠政府补贴发家。2025年的2月26号，美国的《华盛顿邮报》呢是刊出了一篇长篇调查。特斯拉和 SpaceX 两家公司呢，在过去10几年中，至少是获得美国政府380亿美金的这种扶持，包括现金补贴、低息贷款、政府采购、税务减免等等等等。而即使在美国和加拿大电动车市场大行其道的韩国企业，比如说现代、起亚啊，也都是众所周知的韩国据全国之力扶持起来的一个寡头。而最讽刺的是啊，加拿大企业一次又一次的被美国诉讼、收购，在商业上彻底击败，一次又一次的因为倾销和政府扶持被美国惩罚。但是在国际政治上呢，加拿大依然把美国当作自己的带头大哥和精神导师，甚至在打击中国企业上呢，走在全世界的最前面。这就像是打群架中冲在最前面的那个傻小子。但是加拿大人没有想到的是反过来美国这个带头大哥调转枪头开始欺负自己的小弟，而欺负的最狠的就是那个最忠诚的、最服帖的、最依赖自己的加拿大。分析完加拿大和中国的恩怨以及目前的国际贸易形势那我们下面再进一步说说加拿大到底要如何跟中国恢复贸易，中国又能够如何让加拿大获益。我们首先要明确的是，中国并非是加拿大的救星，中国也不可能取代美国成为加拿大的依靠，在经济和政治上呢都毫无可能。但是呢，加拿大能从过去1年多的时间中学习到最重要的教训，就是要逐步摆脱对美国的依赖，发展出一个多元贸易的国际商业环境，更要摆脱无谓的意识形态的束缚给经济松绑，真正的把人民的福祉摆在国家发展的首位。而恢复对中国的贸易开放将会是最有成效的第一步。加拿大与中国的贸易上呢，有3个最有发展前景的领域，分别是能源、农产品和电动车。我们先说能源要说加拿大的能源战略呢，是可以体现这个国家性格最典型的一个特征。长期以来呢，加拿大人隐藏在内心深处的一个观念就是开发能源可耻要保护资源，要保护环境，要经济长期发展，所以呢，能源不能够过度开发，卖能源的收入呢也并不光彩。但是思想上很纯洁，但身体上呢却很诚实。在美国政府和市场的双重影响下呢，过去50年中，加拿大的石油被源源不断的以低价运往南部。虽然石油产地阿省呢因此而富裕起来，但是呢，对比世界的其他的石油产区，加拿大的石油开采利润是最低的，几乎没有之一。近10几年来西加拿大原油的价格往往要比美国德州原油每桶要低10几到20美元，就是因为90%以上的产量全部都是销往美国，市场被美国牢牢的控制，甚至在开采运输的很多环节都有美国资本的深度参与。
加拿大目前呢，总共有5条输油干线直通美国，但是呢，只有西部的横山线是能够到达海港。但是呢，这条美国人拥有的1953年就建成的横山线呢，实在是太老了啊，运输能力有限。于是呢，在2013年，在原有线路上加建一条管线呢，被提上了日程。2019年呢，项目开工，直到2024年才真正竣工。那么之间呢，是经历了无数的周折与官司，最后呢，美国公司撤出，将项目呢是打包卖给了加拿大联邦政府。最终呢，项目总投资额是达到了340亿加元，才最终建成。横山线2期呢，对于加拿大的石油产业来说呢，可谓是革命性的。那么这使加拿大真正的拥有了向美国之外市场出售原油的能力。自横山扩建工程于去年6月全面投入运营以来呢，加拿大现在平均每天向中国运送20.7万桶石油，这与过去10年间每天平均7000桶的一个运量呢，是一个巨大的增长。其实中国是加拿大原油的天然买家啊。根据路透社的统计呢，2025年的4月，中国每天平均需要进口1100万桶原油。前5大石油进口国呢，分别是俄罗斯196万桶、马来西亚193万桶、沙特135万桶、伊拉克112万桶、巴西90万桶。中国呢，目前已经成为全世界进口原油最多的国家。而且啊，中国与美国是世界上2个提炼种植石油的超级大国。中国是全世界有能力大规模提炼加拿大种植原油少有的几个国家之一。而加拿大由于更靠近北极，海上航线呢距离中国比巴西、墨西哥和委内瑞拉更近，而且呢供应稳定，国际政治上呢风险也更低。另外，加拿大的阿省与联邦政府呢正在策划建设一条新的输油管线。目前呢，该计划还在是向东还是向西之间权衡。但是呢，从短期的市场角度，向东再扩建一条能够通往太平洋的线路，那么将会给加拿大带来最直接的回报。那么未来降成后呢，加拿大将有能力每天向中国输送100万桶石油，而这100万桶石油呢，也仅仅是不到中国总进口量的1/10。可以说未来成长空间是巨大的。而石油呢，还只是加拿大能源战略的半壁江山。加拿大更有潜力的产品呢是 LNG 天然气。加拿大的天然气储量与石油一样，同样是排在世界前列。但目前呢，加拿大的天然气出口中97%全部都是出口到美国，那么这个比例比石油还高。好消息是呢，加拿大首个液化天然气的生产和海运基地位于 BC 省中部 Kitimat 的 LNG Canada 项目马上就会投入运营。而建设该基地的唯一的目标就是将加拿大的天然气销往亚洲，销往中国。目前 LNG Canada 1期的生产能力呢，将占到加拿大天然气总产量的10%，而2期扩建后呢，产量还能够翻番。可以说呀，加拿大的天然气产业比石油产业更有发展潜力。不但储量巨大呢，而且加拿大的天然气开采与生产都是全球最环保、碳足迹最低的，可以很好的满足中国、印度等工业大国的环保能源的需求，尤其是在替代煤炭上。卡尼的新任政府上台后首先提到的就是发展加拿大的能源战略，那么要将加拿大打造成能源输出大国。而这一战略其实非常的简单，就是摆脱对美国的依赖，在西部地区呢加大油气管线和天然气生产设施的基础建设，从而呢将能源卖给亚洲，当然了，主要就是中国。其实呢，这一战略不只是现在才有，只不过是一直忌惮于美国的干涉，再加上加拿大人对美国依赖的这种懒惰思维，导致一直没有人敢大张旗鼓的提出但是呢，就是傻子都知道，加拿大应该把石油和天然气卖到全世界。那么现在机会来了，川普的关税战以及对加拿大的吞并企图呢，让加拿大有了摆脱美国的理由。这个道理就是，不是我加拿大抛弃了你美国，而是美国先背叛了加拿大，是川普要在美国大干特干，开采石油，将所有的制造业逼回美国，是你美国不想要加拿大的产品。那加拿大不正好利用这个机会走向全球吗？所以说呀，川普激进的贸易措施对美国的经济是好是坏，我们需要时间来评价。
但是对于加拿大来说，从长期来看一定是利好的，而这个长期利好，其中相当大的程度将会来自于中国。说完了能源，我们再来看加拿大可以卖到中国的第二大产品，就是农产品。2024年，加拿大出口到中国的农产品总价值是72亿加元，占到全部出口中国302亿加元的1/4。而您知道这其中最大的单一品类是什么吗？答案是油菜籽。2024年，单油菜籽相关产品，加拿大出口到中国的总价值就高达49亿加元，占到所有农产品的68%。而您是不是想说，我们前面提到了中国在25年初就是为了报复加拿大的电动车关税，不是也将油菜籽相关的关税提高到了100%吗？其实中国加征关税的呢，只是成品的菜籽油和菜籽粕，也就是油渣。那么这两项出口到中国的价值呢，还不到10亿加元，而占大头40亿加元的油菜籽则没有在中国的报复名单中。这其中的道理又是什么呢？油菜籽是价值含量非常高的一个农作物，它是可以用来压榨食用菜籽油，而中国呢，一直是全世界食用油消耗最高的国家之一。那么菜籽油呢，在中国的市场占有率大概是1/4，而压榨之后的菜籽粕呢，也就是油渣，还是非常好的动物饲料，尤其是猪饲料。那么除了这两个主要产品油菜籽还可以提炼生物柴油以及很多的化工原料。中国呢，虽然是世界第2大的油菜籽出产国，每年的产量高达1600万吨左右，但是呢，产量还是满足不了需求。2024年呢，就曾油菜籽第1出产国加拿大呢，是进口了613万吨，那么占到中国油菜籽全部进口的96%。所以加拿大的油菜籽对中国非常的重要。如果没有加拿大的油菜籽，中国就会出现严重的食用油短缺和动物饲料短缺。这也是中国只制裁了加拿大的成品油和菜籽粕而并没有制裁油菜籽的主要原因。另外呢，中国在反制时呢，也表现出了一定程度的克制，并没有进一步升级贸易战。其实呢，就是在等待与加拿大重修旧好的一天。就像我们前面提到的对于中国和加拿大这两个没有任何地缘政治冲突的国家来说，真的就是合则两利。而在农产品上加拿大除了油菜籽之外，大麦、小麦、大豆、猪肉、牛肉、海产品，甚至蓝莓、蔓越莓、枫糖浆以及原木和木浆，都在中国市场有着极大的市场潜力。其实我们总说加拿大是一个老天赏饭吃的国家只要是能够大力发展能源出口和农林渔业出口就可以让加拿大这4000万人口过上舒服的日子。好了，说了这么多加拿大可以往中国销售的商品，那么我们回头再说说加拿大市场对于中国的吸引力，无疑还是电动汽车。电动汽车行业呢，是中国现在现代工业上能够真正引领全球发展的少数行业之一。中国自然希望进入加拿大市场，甚至呢通过加拿大市场影响美国，这个自不必说。而对于加拿大而言呢，川普的单边贸易保护主义已经让全球经济一体化的时代终结。曾经完全依赖美国市场的加拿大汽车制造行业呢，衰退是一个必然的结果。而退一万步讲，即使贸易形势发生逆转，那么目前美国和日本汽车工业也呈现颓势，那么这两棵大树不可能让加拿大永远的依靠下去。这里面我们并不是说要转向依靠中国但是在电动汽车这个毫无争议的未来产业当中呢，中国正在以别人望尘莫及的速度发展。如果加拿大能跟中国电动车行业深度合作，甚至有可能发展出真正属于自己的电动汽车品牌。这里我们就要提到加拿大的汽车工业基础了为什么美国和日本的5大车企都要在加拿大设厂造车？这就是因为加拿大有着相对廉价又高素质的工人，有充足的低成本的低碳的电力和水源，更有着上百年积累下的完善的产业链。加拿大汽车产业缺的不是生产能力，不是技术，更不是产业链，加拿大真正缺的是管理能力和市场。所以在目前的形势下呢，取消或者降低中国的电动汽车关税，甚至将中国的电动汽车生产引入加拿大的声音呢，都在不断的扩大。
Project Arrow 是由加拿大汽车零部件制造商协会牵头的一项雄心勃勃的电动汽车项目，那么旨在展示加拿大在电动汽车供应链和创新方面的能力。这个名字呀，就是借用60年代加拿大著名的剑式战斗机，可见加拿大人对它的期望。但是呢，该项目在2020年立项，2023年1月概念车展出，那么直到现在的2025年依然没有任何的进展，仅仅就是一个无法落地的概念。就像是我们前面提到的加拿大不是没有技术，更不是没有制造能力，最关键的是没有管理能力来经营一个汽车品牌，更没有一个可以投放的巨大市场。但与中国车企合作，甚至合资呢，甚至有可能让加拿大在100年之后重新诞生一个真正属于这个国家的汽车品牌。加拿大强大的汽车制造能力和加拿大制造的品牌价值呢，再加上中国的技术和巨大的市场，以及日渐完善的管理能力，二者的结合呢，很有可能诞生出一个真正世界级的电动车产品。其实对于电动车制造加拿大还有一个独特的优势，那么就是加拿大有着制造电池所需的一切资源。加拿大拥有储量极其丰富的锂、镍、钴和石墨等矿产资源，全部都是制造电池的必要矿产。再加上我们前面提到的充足、干净和廉价的电力、水源以及高素质的工人，那么只要赶上时代的发展潮流，加拿大是一定能够在全球电动车制造或者其他的新能源产业上占据一席之地的。而显然靠加拿大自身是没办法完成这样的原始积累，美国更是指望不上，日本和欧洲在新能源上的动作迟缓，而韩国呢还没有那么大的能力。放眼望去只有中国在电动车产业上能与加拿大相结合，甚至呢，哪怕不是整车生产，就是在电池生产和回收上与中国合资，也是可以帮助加拿大逐步发展出相关产业的。当然了，以上所有的一切，加拿大与中国的经济合作呢，都是纸上谈兵，说起来容易呢，做起来却非常的艰难。无论是加拿大还是中国，都需要摒弃很多的传统的固有思维和偏见，真正的开放心态，才能够迎来深度合作。但无论如何与中国恢复经贸关系，在能源、农业甚至新能源产业上的合作呢，都已经是双方正在进行中的事实，这已经不需要太多的猜测和预言。在美国对全世界的贸易打击下，加拿大和中国这两个受影响最大的国家，在贸易上呢，必然会被迫走到一起。虽然有很多阻力，虽然美国也一定会从中作梗，甚至我们会听到很多不同的声音。就像是卡尼在大选辩论的时候称中国是加拿大最大的威胁，但还是那句老话，你别看他怎么说，要看他怎么做。当前形势下呢，中加之间的贸易很有可能还是静悄悄地展开，没有人会大张旗鼓，所有的人都在小心试探。但是呢，真正洞察局势的人都不会反对，加拿大和中国之间有着巨大合作的价值。就像是您可能不知道加拿大人万众瞩目的 LNG Canada 天然气项目，其中15%的股权就属于中石油。加拿大和中国之间呢，从来没有中断过合作的探索，只是现在呢，已经到了万事俱备的时候。加拿大的石油和天然气的海上运输能力呢，已经具备。中国的电动车行业呢，也已经有能力走向全世界，而美国的打击和背叛呢，更为中加两国之间的关系带来一个前所未有的机会。最后呢，我们引用加拿大总理马克·卡尼的话。Canada is ready to take a leadership role in building a coalition of like-minded countries who share our values. We believe in international cooperation. We believe in the free and open exchange of goods, services, and ideas. And if the United States no longer wants to lead, Canada will. 我相信在不远的将来，加拿大和中国之间呢，一定会重新打通商贸和友谊之路。我更希望加拿大能与印度、日本、韩国、欧洲，甚至南美国家建立起真正的多边贸易，走上一个真正属于加拿大的独立自主的道路。好了，感谢您收看本期的大伟探秘加拿大，我们下期再见。